上主万军的统帅啊，你徛你的所在，予人敬礼啊！我乱无上主的殿宇，到底空气，我的心神，我的上帝欢喜唱歌。以色列啊，就仰望上主，因为上主不变的慈爱，伊有救赎的大能力。这是咱要制定新的概念。你要尽心尽心尽意来做你的上帝，这个也是大的，也是超级的，下个也三心尽心哦，你就来做你心中的阿弥，这个也是在我们的心里的总本吧，我们心里的爱人和你，就是你的三天，尽心和我的天命，你的爱人三天，你的三天。做两个基地，你施了恩惠，用无限的慈爱来关顾我。无论是贫贱富贵、可敬的，也是无疼心的，你拢平平好款待我。我是你卑微的百姓，感谢你永远愿交伫你的殿里来敬拜服侍你。首先恳求你赦免我心中所有歹的念头，也消除无下伫真理的所存，予我的内心。用虔诚的心来感谢主耶稣基督救赎，以及伊常常伫稳定的内面，予阮来效力。愿你接纳阮对心灵所有的恶乐、所有的荣耀，也咧归伫你的圣名。即时，阮也为着十七位的青少年团结，以及为辅导同工、甲仁爱教会八位的青年，用因对上帝所领受的恩赐。用实际行动见证上帝的疼，以及你的大能，予救恩伫这个乡下得到好的信息，加做受祝福的所在。感谢上帝伫因拄着困难的时，加做因成长帮助者。廖三刚的代议儿童生活营，多谢老师担纲的辛苦，有恁的付出，才有喜乐的日子。感谢主。即个，我也为着柯浩伦兄弟的爸爸柯文全老兄弟，伊伫七月七日上午亡主文调，伊求上帝安慰、扶持甲帮助，正为作因的挽留甲忏悔，愿上帝的平安保守因所有要进行未来的事，予因的心心灵能减轻因的忧伤，祝你吉运果。伊若落果袂当大个。伊若是分你个，你就要予因得到安息。恳求你丰盛的恩典，保障阮所有的需要甲欠缺。愿当心伫你恩典座前来一只祈求，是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。阿门。
所有的财产去集结，还是现身躯回收？阿母你来，你我拢无依的。你来是宽容，你来是主义，有你来就无折道。为着他，为着我，我做见笑的代志。为哪一个？无怪生气，无怨恨，无爱不义，只爱自己。你来包容一切，对一切细心，对一切困难，对一切耐心。这些，你来永远存在。传达上帝信息的文书是真实。咱所办的义愿，咱所办的事情，不过迄个完全的一个来，迄个完全的一个来。我最近的时讲话亲像囡仔，囡仔亲像囡仔，想法也亲像囡仔。但我已经成人，咱会知亲像。照镜得看，无明无明。从来也未比你看清楚。我现在只有知一部分。从来也无法了解清清楚楚的，无法了解我。这些，欢迎是五万以内，至少一万存在，一定上重要的是心态。咱来听上帝话，记载新约圣经马太福音22:34-40，以及马太福音7:9-12。34，法利赛人听见伊已经挞伐撒都该人的罪。就三甲组织，其中一人做教法师的，起伊问讲：“先生啊，律法中什么界最大？”伊甲伊讲：“你着尽心尽性尽意，听主你的上帝。这个界是大个，也是头一个；第二个也算亲像是讲，伊着听主边亲像家己。这两条界是断法，甲先知的总分头，就是。”7:9-12。恁中间有甚物人，伊个囝甲伊讨饼，踮要用石头互伊；也是要鱼鱼，踮要用蛇互伊。恁遮个虽然歹，犹阁袂晓得用好物互恁个囝儿，何况恁是天年个爸，踮无要用好物。求伊诶人啊，所以恁囝仔疼人，你囝仔爱人款待恁诶，恁也着安尼款待人，因为这是律法甲圣旨。凡上帝所好，听从伊诶旨意来行诶百姓，也愿永光得乐归依圣名。咱即个来念经句，今仔日诶经句，一般是出看诶经文。当作来念，来意。第二个也三千九的时候，第二个也注意清楚来意。来，咱们来听信马队的